我是家白头家，今日真荣幸借这个时间这个机会分享我这20年来对这个东北的这个经验谈分享大家来了解，进一步了解什么是党那首先呢，咱按迄个较基础的这大家拢知影党有油压油压刹车跟那个鼓刹刹车这大家拢知咱就快速跳过来，这是迄个碟刹 U up 的那伊个有几种的迄个零配件来组成架构这个碟刹呢？首先你手你定这个所在叫做中泵然后中泵伊迄个这个拉杆伊塞这个活塞，甲油甲塞出去。那塞出去，伊经过这个油管呢，伊就来到这个卡钳，咱呢这个卡钳呢叫做分泵，那这个分泵，伊内底有活塞伊个迄个雪车有甲活塞甲塞出去，夹挡杯塞挡杯挡杯再去夹挡盘这是一个足基础的一个件虽然讲伊是看足简单，但是伊内底有有真一寡学问伫内底咁嘛快速甲跳过碟刹的部分呢，即来讲像店家拢会拄到一寡异音的现象，机啦我遮有一支影片互大家先来参考。其实大家很困扰，就是说声音从哪里来的？那在这里我也做一份资料给大家看。声音是从摩擦产生的震动，震动就会有声音。其实每一台车它会有，一旦刹车都有声音。人的耳朵你听得到听不到而已。来播放这一个让大家看一下。后壁遮就听袂到啊，经过研究大概这个频率咱叫做赫兹。动皮你若做动的时阵，其实拢有声拢有迄个震动的频率。咱的这个震动，咱要甲伊压落来就如头拄我有播放的迄个标舞后壁后卡钳后壁迄是通病迄拢有一个环片。标有我就是甲伊环片甲倒凹，互伊迄个吸收伊迄个动皮的迄个震动。是每一个卡钳呢，伊内底拢有这个物件。我遮我就凊彩有那个拆一组恁就了解。我先背落来然后我把这个来鳞片拆下来，我把它拆下来，那里面就会有这个簧片，就是我这个簧片。那这个呢，还有伊的滑轨车，你这个所在它也有簧片，然后这也都会可以去吸收它的那个刹车制动所摩擦出来的震动。那个这个咱就来是安尼，那安尼甲倒起哩。大家拢较有经验，就是讲你也看，伊下骹有套一块簧片，有套一块簧片。那来鳞片倒起呢，伊是袂对空的，空是袂对的。那咱必须要用手甲挤咧，甲挤落去，甲穿落过，
安尼完成迄个安装。哦啊，伊迄个伫即个时阵已经破，即个簧片已经破掉呀。哦，它就开始开始做动了。哦，是安尼，每一个卡钳拢有，这是 Kimco 的，哦，然后 Kimco 也是任何卡钳都，你们去想象，每一个卡钳伊就是拢有迄个内底拢有迄个簧片，那个簧片就是要吸收伊的振动用的，哦。那今天给阮的自动培养，哦，我们要提供的是一个安全，哦，然后安全佮会来的迄个来鳞片，哦，或者迄个车友使用，哦，迄个簧片做，哦，这共款内底拢有即个簧片伫个，哦，拢共款，哦，头家人，哦，恁拢做甲无爱做啊，恁拢足了解，啊，只不过可能毋知影讲，每一个簧片，每一个卡钳内底为什么拢有一块铁片？我觉得迄是要创啥货？哦，咱回归到这个上页家，哦，如何去判断说，常常恁迄个拄着讲车来鳞片，哦，车刹车有异音，敢若要换东培啊，这是不对的。其实卡钳，它本身活塞第五，可以从可以去判断出哪个环节出了问题。来鳞片，你若看到来鳞片啦，来食粗面，一边高一边薄，歪安尼。其实这个部分它的问题出在于，其实它滑轨已经歪掉了。那卡钳它是浮动式的，有一些卡钳它是浮动式的，那浮动式它有滑轨，那一旦滑轨出现了，假歪呀，就是动到歪呀，卡钳本体扩孔，造成伊若一旦歪去，你的动培啊，嘛拢会食歪面。那你的来鳞片，你的卡钳歪了，你的来鳞片一定跟着歪。那跟着歪，你在异常的做动，它一定会有异音出现。那举一个很明显，大家常常遇到的4代站、5代站、SMA、Force，它的后卡钳，都就是有这样的通病。一旦出现这个问题，我讲，险啊，无你卖迄个滑轨嘛，无你卖迄个插销啦，伊就是规粒换掉。绝对唔是讲会记得甲换动培啊，其实你过一站，你嘛是要记啦。你的问题点你无找出来，你永远你就是迄个，但不是你迄个人客人倒来找你。然后呢，这是迄个卡钳，嘛有卡钳做的准度的问题。那卡钳做的准度呢，我这边就也播放个我。找出一个给大家看。我之前有说，我之前都讲啊。因为发现到一个，它是一个存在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它一样，它会异音出现。它为什么会异音出现呢？因为我先拿其他的给各位大家看就知道了。其实，原厂商它的卡钳做不准，就是说它的卡钳太上面，太外围了，导致那个来鳞片它会也另外最外围这边会摸不到。那摸到有什么样的情况呢？你先全部是拢无换到无要紧，不过你落来食了，或者无换到伊会从一个会动培啊把你出来。它动出来了后呢，你就是脱离顶管，伊会磨离你的即使你那个没有按刹车，它其实它已经磨到你的那个碟盘的外围了。它磨到的时候，它异音就会出现，它的卡钳错，就是嘛做不准了。你做了小会起来。那我们公司呢，就针对这个把它做一个修正，也做一个卡钳重，让它恢复到它的标准的位置，然后让这个来鳞片可以吃得更满，它的那个摩擦面就会更大，更好大，它更不会有异音的出现，那以上跟各位老板报告，顺便也跟各位老板顺便一提，这一台车的。金云豹223，伊的后边其实也有很严重的问题。那个在这边也分享给大家。
针对这部车，它有一个诟病，就是说它的后刹车它会踩空式，然后甚至没有刹车，而且会有低音。特别做这个卡钳做按键会帮做它的重点给各位看。我们很熟悉的按键单活塞这个卡钳，这个卡钳来做一个对比。那我先把那个按键这个来鳞片，我先把它拆下来，我先拆下来，然后这边有一个它的减震弹簧片，那它在吸收它来鳞片跟电缆摩擦之后所产生的震动，它把它吸收掉，然后可以有效的抑制那个低音的出现。它的设计是这样子，它这两个耳朵，也就是它的滑轨。它放进去的时候，它必须砍入式才能放进去，这大家都很熟悉、很了解的一个产品。然后去压过这个减震弹簧，然后让这个弹簧去吸收它的震动。好，这个卡钳一样，它是一种浮动式的卡钳，然后这里锁在固定点，然后这个里面的活塞往前推，其实只是这个本体在跑来跑去，就这样而已。好，那这一个来鳞片是卡住的，它是不会动的。那这个也不大会动，它是浮动式的，它里面有两个插销，然后是浮动式的。那这个大家都很清楚、很了解。哦，那我们来看这个卡钳，这个卡钳其实我是怀疑是大陆做的。哦，然后呢，你看这完全都是，好，可以扣起来，这边可以扣起来。这一个卡钳做完全都没有把它赶入式，对，它整个都是活动。哦，所以它没有，它这一个应该要照理说，它应该把它压制住。这个卡座是这样子，照理说活塞往前推，然后这边会往后拉，可是因为这个卡座没有跟它做结合，所以它只是两片来一片，这样看起来而已。所以呢，也没办法减震，它没办法吸收它的震动，是这样子。所以我们公司就开发这个，那我现在马上来照片，都要来，现在马上过去，看一点特写，这边它会跟来一边给它破掉，这个卡钳座给它破掉，这边加把它破掉了，你看破裂，所以这边它就是会跟卡钳座会把它压住，然后让这个来一边去吸收它的那个来一边跟下面的卡钳的弹簧会压住。好，会有效的减震是这样子，跟着这个来源也有跟这个滑动，原始变动这东西是有做的，所以呢，既然开发这个东西，是可以说进100%生产，这个卡钳，是有效的可以去抑制它的那个低音的出现，还有你们会它的后面是最让人家没忘记的是它会吹得很深，才会刹车，因为它的把那个活塞要推得很长才会摸到电缆，可是它是摸到一大概没办法把它有效的把它夹住，那以上也都要来参考，谢谢。到这边来。然后来鳞片会加工不准，我觉得是还好，不大，真的是不大可能。再来是说你的外力造成因为你车祸，然后撞击到了，然后造成你的卡钳座歪了，碟盘歪了，你才会有这个不正常的摩擦。然后刚才有讲卡钳本体滑轨内部扩孔，那说的碟盘。假摸盘刚才那一台星云8223，它有这个问题，我也帮它解决掉了。来，那卡钳本体减震弹簧软化，刚才我们也看了一部那个标舞后卡钳，我也把它拆下来了，因为它，都是安尼啦，咱大家拢知影讲，我徛到车无力，无力，迄个头家就讲，无我甲你换条较定的镜啊，顺便那个。瞬间你的车就变有力啦，然后你的镜已经，你的镜软去所以要换一条。连本体里面的吸震弹簧，从来没有人会去换它，也没有这个东西，这个我也没有，坦白讲我也没有做了，未来会不会做？应该是有可能，若有各位的支持的话，我有可能也会去做，那个标舞。伊个镜软去咱去甲凹较定诶，甲倒倒转去，你看，它的制动力就变好了，当然我有把它清洁了，然后它的做动会比较更精准，然后它更精准的时候，你看它没有那个制动力起来了，摩擦力起来了，它没有声音的，那针对这个卡钳那减震环片，给大家那个进一步的认识。来鳞片厚度低于标准值，这个低于标准值就是说，你的动皮啊，无较薄呀，无较薄呀，那表示你的活塞推得很出去了，走路出去，伊也破愈袂知，愈袂知，它没办法抑制，去很有效的去抑制来鳞片去压你的那个，去夹你的那个碟盘，产生这个地方有一点那个。伊无法度把这个碟盘
有效把它倒掉哎。像我再用一部影片给大家看，大家都会很清楚了。现在我们那个鸡老大是没有在下厨房，今天洗碗给大家看。然后这里抹上那个洗碗巾，然后洗一洗之后，上面是很滑的，就好像那种电盘压车如果在那个屋子的话，很滑，它是没有摩擦系数，这样是没有自动的。然后这个是摩擦系数，这个是没有摩擦系数。那当我把这个碗盘洗干净了之后呢，把头洗掉。你看这里没有？这就要洗干净了。这个就是摩擦系数。它的摩擦系数就是升高了。这就是摩擦系数。现在洗干净了。然后呢，什么是摩擦系数所产生的共鸣？那我们那个碟盘它会产生那种共鸣，那我们该怎么去抑制它的共鸣声？就是抑音呢？那好像我们来一遍加进了，然后来一遍加进了这个碟盘，这个碟盘它是不会震动的。所以它就是这样。那个这个就是共鸣声，然后这样子捏住，就这样它就不会震动了，它就可以抑制这个异音的出现。这个碟盘来鳞片去夹碟盘所产生那个摩擦产生震动，震动产生的异音，其实最刚才讲的你听得到听不到而已。那你卡钳本身它自己本身就已经有设计这样子的功能性，只是说大家都没有去忽略到这么一小块的减震弹簧。嫩椅伊嘛是一个弹簧嘛，爱的嫩椅你要它的那个功效性，它功能性就会大幅的降低。是你把碟板夹住了，你不会有声音的。那一般异音都出现喊车那个你在喊动的时阵，那个缓慢刹车的时候出现的。相信大家都有那种经验。为什么那一台车没有声音，这一台车会有声音？因为那一台车它的减震弹簧或者说它的那个碟盘伊无夹高它的震动就会降低。你碟盘没有夹高，一个有一个标准值伊是不容易震动的。这是你若夹高了，碟盘变薄去活塞塞出来伊就底下破袂知这都会造成那种异音的情况。我等来这一页，卡钳本体滑轨润滑不够，减震弹簧之外，你的那个滑轨，它是滑轨，它是那个浮动式的，它可以那个左右横移，它可以微幅的去吸收你的那个这个震动。里面一定要有润滑油。顺便一提，你的那个润滑油一定要含硒，袂当抹牛油抹牛油你那个厂里你会破油，你破会膨胀会破，那个滑轨还是要处在一个真空状况，它才能够自由的这样子的浮动。一旦破掉了，它这个卡钳的滑轨它的浮动式，它的作动就没了它一旦没了之后，它就硬度硬它的底下它的没办法去抑制它的那个震动。这个来鳞片磨到警示铁片，这个雷霆就是有那个警告的那个片。那个你若磨掉会记，你来注意讲冻皮无较紧去换。碟刹来鳞片的问题所在。我们来讨论的是这一个，现在换鼓刹刹车皮。鼓刹它的那个作动原理就是车拉杆扭那个歪压车然后歪压车扭来它的刹车摇背，然后转动的拨杆，那个拨杆因为个叫做凸轮轴刹车皮那个的这个拨杆打开之后动皮都在开，开去了动皮去经历的刹车鼓那个哈姆来产生它的那个作动。做一奥多店，伊若拄到很多奥多店，你头家你若拄到讲头家我的车来记啦，我顶礼拜当我倒了个会记，很多奥多店头家你们都会
干那活动杯啊，我爱报告，甲你换，甲你换，甲你换。其实，换了我讲一礼拜了，伊嘛是个会当来找你啦，哦，除非你甲换没有什么制动力的那种，哦，没有制动力，它就没有没有摩擦力，就没有震动，哦，当然它就没有声音，哦，这不是我鸡排，不是我们公司，不是我，哦，我出来做生意，这不是我要爱，这不是我要做的，我是希望这个物件是安全的，是挡得掉的，不是要有人去是挡得掉的，不是讲无声的，哦，这不是我的宗旨哦。因为这是安全性的物件，这不能开玩笑哦。所以有煞动杯啊，它的异音的出现有这几种车鼓哈姆威啊最严重的是遐老车是迄个雅马哈车系的JOG 啦 RS 啦，因咧T 坑因咧刹车鼓足好的迄个 RS 刹车迄个 T 坑因咧刹车鼓外口还有吸音橡胶。像你的硬化调几十块尔，你甲伊起来甲换起哩，伊个硬化就无迄个速力啦。哈姆外口有一个球铃，迄就是你吸收伊迄个震动，甲缩起来就无声。再来呢，这个刹车拨杆中心透筒磨损，头家大家看卖一下这个是什么样的车？什么车我就卖讲了这看咱就知影这个进站的，大家做甲拢不爱做啊。你主要看伊遮已经拢这个润滑，这个油拢走出来啊。表示伊迄落内底迄个凹环嘛已经磨损破啊。破了，佫继续佫磨，磨甲迄个伊迄个孔嘛拢毁去啊。伊这是无这种是无正常的迄个刹车。你安那换挡配黑拢无效。问题伫遮，问题就伫即个所在。一味的讲，一味的一直换挡配，一直换挡配，一直换挡配，迄是毋对的。你甲人家报告一届，报告两届，我甲你讲啊，人家走去啊，人家去别间啊，因为你无法度去解决伊即个问题啊。咱绝对毋是讲一直换挡配啊啦，一部分互大家来参考。上一页就是说，刹车皮固定端，伫 case 迄个固定端，迄个所在，伊迄落洗空有洗走精的，伊若洗偏哩，有一个情形就是，伊挡皮一面有吃着，一面吃全面，一面吃一半尔，就你感觉讲，已经无平紧啊。回归转来，咱头有讲啊，你无法度甲即个挡皮无法度紧开，甲即个哈姆甲紧按。它就没办法去抑制伊迄个震动啊。当然毋是讲完全 case 啦，挡皮嘛是有可能啦，这种的几率很少啦。我互大家看我加即个迄个挡皮加工，伊讲头家你挡皮欠无用啦，这是毋对的。来，这是阮挡皮研磨的迄个技术，你看卖一个。来，头家大家拢有看到即只机械伊的运作，伊当一轮伊就是圆的，伊本伊就是圆的，伊即个下骹的细盘，伊袂走，毋是走椭圆的，伊一定是圆的，所以挡皮是固定端，它是不会动的。连轻哈姆，伊锁伫即个连心顶管，一碰嘛是圆的，它也不会连轻嘛不会这样子跑。那挡皮也不是。伊挡皮伊嘛是伫正中，是啊，是会偏哩，是因为即个固定端，即个固定端来，我即个镜头大家头家看，即个所在，即个固定端，即个固定端，伊是迄落落空搭伫 case 顶管的，只要伊不过移，你的挡皮就是无法度食平均，是安尼，互大家看，这。我爱替阮家己来迄落做声明，阮的机，毋是，阮的机也袂走椭圆的啦，交恁兜的交恁仔机共款，
哦，它你会叫你那去不会跑椭圆的啦，哦，这有伊无？有解，哦啊，甲头家透露一个小撇步啦。看歪到一边，偏到一边的时阵，你刹车拨杆突轮座遐，你用手轮机啊，甲磨发入去，甲小把磨发入去，伊当配也入来啊。哦，安尼有了解无？这小撇步啦。啊无，你这只车，哦去case 就无法度啊，无弄换 case 啊，啊要安怎办？哦，咱就甲迄个刹车突轮座，迄个拨杆，哦，看歪到一边，哦，咱甲迄边吼，就甲用刷轮机啊，小可扣一下，哦，啊，互入去安尼，啊，这只车来就会车边紧啊，哦，啊，伊的档啊，迄个力道就会出来啊，哦。刹车皮拨杆变形，哦，对，这个是来甲头家讲。其实吼，这个所在，哦，这个所在，讲真诶，除非万中之一啊啦。伊这压住你管的时阵哦，迄个无把无，吼，啊，迄搁你试管头前迄几配时阵，迄搁还未把无诶，压力也未出来时阵，伊这个所在有可能会变形，啊变形了后，伊这个所在就会无平均，吼。啊，变啊大呢，来就特别大。下骹这个是阮的旗杆，就是头拄迄个细盘，你看嘛，迄个细盘，吼，啊，互大家看。你啊看哦，伊有破砖，拢破掉的，吼，拢爱平面的，拢爱平面破掉的，伊这样才不会有问题。那这个部分我拢会有做一个检测。然后过来，动皮以外啦，算毋知影记，系啊。刹车拨杆已经食啊真磅啊，伊无法度搁紧出去啊。所以你动的时阵，你的刹车皮敢若摸着，共款着摸着刹车骨个，手低搁做按啊，手按叫你动皮啊，你动皮啊用完都已经无法度搁刹开啊，啊所以你的动皮啊拢磨啊，用磨小可焊的摸着尔，摸着刹车骨，啊所以摸着尔，你就迄时异常的声音就跑出来，刹车。哦，诶，语音，哦，诶，这个问题，哦，啊，讲互大家了解。今日，哦，啊，这个语音的部分，哦，啊，有啥物款的经验，哦，啊，讲互大家了解了后，哦，有机会，哦，若有啥问题，哦，啊，欢迎打电话来家牌公司，哦，我亲身甲伊服务无要紧，哦，啊，有若甲大家预告，哦，后个月我会做迄个刹车的凸轮座，哦，来改善一寡车种，哦，啊，迄个诶。刹车音的问题，我后壁望大家来支持，好，感谢，好，以上。